连接数据库的改造给它改完。首先打开 controller， 然后到了个 users 点 js 里面来。第一步肯定是要先引用那个 esec 那个函数。db mysql。好，我们再不用假数据了。这些假数据判断是直接返回一个 true 或者返回一个 false， 对吧？也就是说，我们的登录的时候到底是返回，就是 user name 是张三，然后密码是123，我们就返回一个 true， 然后不行就返回一个 false， 这样肯定是不行的。然后我们先不管它。我们有了 user name 和 password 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干嘛？可以直接定一个 SQL 语句了。select user name real name from users。大家看 users 这个表中，我们回顾一下 users 这个表中呢，有 ID、username、password、real name， 对吧？但是我们这儿需要的只是 username 和 real name， 因为密码不需要嘛，密码直接验证就行了 ，ID 也不需要。where username 等于，把 username 写上 ，and password 等于，把 password 给写上，对吧 ？password 写错了。password 当时我们在写 SQL 语句的时候，找一下，加了这么一个符号，对吧？因为它是一个关键字，所以说我们这儿加一下。它是在这个引字的时候需要加，像在这个 where 条件里面它是不需要加的，对吧？大家看 ，where 条件里面不需要加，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也不需要加，正好不需要加，加上还挺麻烦的，因为它最外层就使用了这么一个符号。好，我们接下来呢就直接去 return 这个 SQL 语的执行，然后 return 之后呢，它返回的是一个什么？是一个 rows， 对吧？我们说过 select 返回的全是一个数组， select 返回的全是一个数组。那我们需要的是什么呢？我们就需要的是一个数组的第一项而已，因为我们通过用户名和密码查，肯定情况查出来就是一个人，对吧？不会有第二个人是用户名和密码都重复的。好，我们保存一下，保存一下之后呢，我们到这个 router 里面来。user 里面来，这样的话我们这个 login check 返回的就是个 promise 了，对吧？ result 也是个 promise， 然后我们直接去 return 这个 promise 就好了。 return 这个 promise 就是它点 then 里面呢是一个 data， 对吧？这个 data 是什么呢？这个 data 其实就是我们在这个地方返回的这个，搞错了，是 rows 0，就是第一行的数据。第一行的数据里面我们查的是什么？是 username 和 realname， 对吧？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只需要判断 if data 点 username 就可以了，就是我们查出来的数据如果能通过 username 和 password 查出来数据的话，它这个 rows 0里面肯定是一个对象的，而且对象里面是 username， 对吧？如果我们这个地方通过这个条件查不出来数据，那个 rows 就是空的。如果是空的，那这个它取零就是 undefined， 对吧？ undefined 这个地方肯定是搞不定的。所以为了我们代码兼容性，我们这儿可以返回一个这样，就是 rows 第零项或者说空对象。如果是 rows 是空的，那它是 undefined 的，然后它就返回一个空对象。那空对象去执行点 username 肯定是不对的。所以如果有值的话，我们就 return 这个 success model。如果是说没有值的话，我们就执行这个就行了。OK， 我们保存一下，然后这是 router 对吧？同理的这个 app.js 我们也要改，因为之前改过这个 handle blog router， 我们现在还要改这个 handle user router。我们先把之前的注释掉，然后 handle user router 它返回的就是一个 promise 了，同理哈。所以说 cast user result 复制成这个，然后 if 如果有值的话 ，user result 点 then。user data， 这个 user data 呢，就是和上面这个 user data 是一样的，我们直接去就不用拷贝了。response 点 end， json 点 stringify， 然后 user data 就可以了。OK， 别忘了这个地方加个 return， 就是如果有值的话，就从这 return 掉，不要再继续了。好，保存一下，保存一下之后呢，我们到这个 postman 中来。就可以测试了嘛。Postman 中我们用 API user login， 然后 body 里面呢，我们给它写一个 user name 等于张三，
我们这次用李四测吧，因为张三这个 username 我们之前在假数据的时候用过，我们排除假数据的嫌疑 ，password 等于123。好，这个时候我们先看控制台有没有报错。好，控制台没有报错，然后我们在 postman 里发个请求，大家看 error number 等于0，就证明登录成功了，对吧？比如我们李四里面，我们加一个1231这个密码，看能不能成功。好，登录失败，对吧？我记得我们在数据库里面还加了一个叫 test 的一个用户 ，test 的用户，然后密码也是 123， 我们测一下，也是成功了，是吧？那比如说我们加个 test 的一，密码是 123，OK 就失败了。好，这样的话，这所有的 API 连接数据库，我们就全部搞定了，全部搞定了。然后我们整体回顾一下这一大节，算是这一大节的一个整体的流程啊。第一步就是 Node.js 连接 MySQL 如何执行赛会矩，这是我们当时做 demo 的时候一个状态，就是我们安装这个 MySQL 的插件，然后去创建连接对象，然后开始连接，然后执行，然后最后断开连接，对吧？这里呢，后来我们把这个 demo 做成一个工具之后呢，要注意这个 Node Environment 的区分配置这一块，当时我们讲得非常清楚。虽然说我们现在看似是配置是一样，但是其实我们已经根据环境变量已经区分开了，对吧？只不过是我们现在没有线上模式，没法去用一个线上的地址而已。但是你在工作中要去通过这个区分开配置、区分开环境之后呢，你要做好区分，就是本地的是本地的，测试的是测试的，然后线上的是线上的，不要搞混了。然后封装 EIDC 函数，然后 API 使用 EIDC 函数操作数据库。这个地方其实最麻烦的就是说我们的一个一个的 promise 的一个连接和一个返回的一个东西。但是这个没办法，因为层次比较多，而且有异步操作，对吧？它肯定是要这样的。其实我们在接下来讲登录的时候，又会加一层异步操作，这样的话就会更麻烦。但是大家不要担心啊，我们现在只是学习状态。如果真正线上使用、实际用的话，我们不会用这种层次多的这种操作方式，也不会用我们现在这种零框架的方式。我们如果线上用的话，会直接借助那个 Express 或者说 Kava 框架去做，以及一些线上的工具。到时候的话的数据库操作呀，以及什么登录啊，以及那些什么路由啊，都会变得非常简单。前提是你现在要学得好啊，才能变得简单。你如果现在这些都学得糊涂的话，那简单也是一种表象，对吧？